它就是传说中的广西沙拉中国寿司。9种完全不同风味的食材，把它们捆在一起，一口品尝，会是怎样的奇妙味道？鸭胗、黄瓜、水梨、五花肉、要水粑，还有鸭肝。这个是9层塔，人多的时候需要自己动手，用韭菜或姜叶捆绑。味道比较冲。先是9层塔的异域香，接着呢是雪梨黄瓜的脆爽香甜，加蒸五花肉的嫩香，糯米的软糯，口感层次绝妙丰富。鸭血酱呢是点睛之笔，还带点辣，巨上头的口感。它是季节和地域限定，镇上呢就有好几家，这里很小，好吃的呢也都藏不住。田螺鸭脚大筒骨呢要来1碗。超级大的一个桶，每一样都很入味，就是那种朴实但不普通的味道。我们只能总结，谁让人家这里山好水好呢？据说这是他们这儿的螺蛳粉，看起来腐竹是好吃的。万万没有想到这碗凉拌粉好吃死。首先它的配菜很多，什么鱼腥草啊、豆豉啊、蕨菜呀，就是那种老家街坊邻居腌制的味道。还有它的辣椒非常的香，当然也很辣。更好吃入味的是，因为它这个酸水是清清爽爽的，微酸微甜，但又非常的入味。要不是这稍微有点距离，早都被柳州吃货们给占领了。